洗要移风哪里我就让蓝蓝哥仔福福猫好像打喷嚏有点了怎么样我是直播过敏我真的是对直播有过敏我一开直播就会想要打喷嚏为什么嗨2023的麻油午安诶是不是2023年第一次开直播啊包喜午安好久不见杰明谢谢你的红玫瑰对我们过敏吗不是对你们过敏是我对直播过敏嗨启威嗨嗨麻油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新年快乐啊大家麻油午安新年快乐 Leco 午安祥威卡就好我一个一个念来一下哦福福猫念了小乔杰米我来讲今年是兔年牛排小野木诶托嘉伟阿水启威祥威 Leco 我看一下玉珍啊被洗掉了玉珍龙宫啊2023年新的新希望不是不迟到吗我哪有说2023年还会继续迟到下去的玉珍北极熊 Hello 小五2023年多多指教请多多指教吕先生北极熊的是谢谢你的相遇微积分大师谢谢你的相遇谢谢汤姆的打 call 谢谢小五的真情告白早安好意阿伟伟レコア我的节目お昼だけでおはよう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难怪贴纸没换都要2023年迟到下去一起啊好难哦一起迟到嗨微积分大师谢谢你的缘分恭喜微积分大师成为月榜第一谢谢哈谢党哈谢党阿葵谢谢你的缘分明けおめです琴よろです適当すぎてやばい明けまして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皆さん去年は大変お世話になりました、今年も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いたします那今夜也迟到一下好了不要今夜不能迟到啊盆盆 Hello 美剧范大师谢谢你的缘分谢谢启威的真情告白边追播边看书中明天日文考期末考真假的加油呢干巴爹呢日文期末考很难吗你考到什么那个你读到什么那个程度啊 Rudy Eka Hello 好久不见山人嘉义的 Luma 被马友杀了又杀嘉义的时候 Luma 确实真的蛮嗨的我来讲谢谢你的行李箱谢谢华生小魔术大汤谢谢大汤包亚马大喜下一首麻油也赶不及消失平先玉琪俊中俊中俊中俊小兽你会不会太过分2023年最后的直播都没有来我要哭了山人谢谢你的月赛下午好啊周一嗨南斗跨年把麻友的推进忘在前面栏杆上差点要放整场了这个也好啊放整场好像也蛮好的呀那你后来去拿是不是哇启威夸张了夸张了 HeMan 超开心想不到第一次的18个人撸满我在现场阿盆盆你在现场开心吗好看吗那个怎么样那个很酷的眼镜是在哪里买的是刘雨琦买的我怎么可能会买那种东西只有刘雨琦会买话说在休息站倒数也太嗨诶你在场吗被豪新粉丝捡起来了麻油是不是掉在地上你不可以这样还好其他的豪新粉丝就把我捡起来了ルーマンの迫力がマジでよかったジャイのステージありがとう阿瀬さん嬉しい年末忙しいやけんなるほどね跨年晚会玩真的半条命不见为什么半条命太累了是不是阿水情意LMT 会长好人按下嘎啦嘎没有掉在地上了哦好险好险2023年一开始就掉在地上真的是好像不太好哦对呀、超好看那一天火炉照到美声音了
对，那个舞台真的还不错。对啊，我没办法去嘉义看跨年，只能看电视上看你们的表演。那你们觉得怎么样？你觉得怎么样？嗯，看一下哦。麻友午安，午安，好久不见了，来看麻友是一年前的事情，今年第一天看哦，真的耶，谢谢谢谢黄小姐魔术的盆花，终于看到你们在新竹中表演的影片中，影片学生好嗨，对呀、啊，超有热情的，还好就背单字跟句型而已哦 ，OK， 加油哦，小维，掉在地上，我看一下，我看一下啊，又被洗掉了吗？谢谢阿雪的掌声鼓励。我看一下哦，我看一下哦，掉在地上顶多变成地偶，什么意思？我想要在地上。哎，嘉义的妹妹起来嗨了呢，起来嗨了呢，大家不起来嗨了呢？掉在地上啊、哦！我刚刚看到了，哎，撑得住 ，Hello， 陈龙、戴戴、阿水，谢谢掌声鼓励，在线上感受到现场的热情了，很棒，耶！更麻烦的是我们的专题啊，口试哦，口试感觉很难哦。那老师是日本人吗？祥峰、祥峰、小峰 ，Hello， 小猪、志威，上么虫？林杰星，是不是大明星来了？大明星来看我的直播了，嗨，还是你按错了？那搞不好是按错了。公园中千秋茶不会再错过啦，很棒哎。你有抢到票也不错，很厉害哎！好人，谢谢你，是柯基啦，谢谢欧雷讲的行李箱。上次见到麻友如隔一年，是吗？是吗？有那么之前吗？没有吧？欧雷讲，谢谢行李箱，谢谢乔哥的相遇，谢谢小硕的红玫瑰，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台南叶问 ，Hello。2022年到二零哦，却如隔一年，好，有啊，上次见面仿佛是去年的事情，啊，今年才刚开始哈。德明 ，Hello， 也对，上次见到麻友还是在上次，你们可不可以不要那么多废话？怎么了？你们怎么了？从上次的那个直播到现在，好多废话。真的是看到妹纯在台上太精彩了，谢谢红梅。啊谁谁，真的是哈，德明谢谢那桃花，谢谢桃花。我爱的话算是废，我爱你的话算是废话吗？应该是，你确实爱我啊，不算废话。圆滚滚 ，Hello， 嗨大家。我来分享一下跨年那天的行程。其实我真的好紧张，因为有一些就是要担心的事情嘛，比如说就是舞台上没有站位号码，或是没有彩排啊，或是麦克风可能会被拉得很低啊之类的，就有很多担心的事情。所以其实我演出之前还蛮焦虑的，但是。一站上那个舞台确实很开心，然后呢我真的是很累哦，你知道如果来看我们的演出的话应该知道，因为我跳勇往直前的时候已经六号那个左边六号跑到那个右边的六号再回去左边，对吧？是吧？对啊回从左边跑到右边去，然后右边就在左边，然后左边，然后第二次副歌的时候在右边，你有记得吗？我是这样子跑跑跑跑跑，那个一首歌之间已经跑了四趟，然后一秒一秒约好的时候也是嘛，就是从那个一秒那个勇往直前跑到第一个队形的时候，就是一定要用跑的嘛，然后再跑那个一秒一秒约好的位置，然后跳完之后。就是中间那个间奏之后也是要跑到这样子绕一大圈去跑去那个最后一次副歌，结果呜吼呜吼吼也是要跑，然后 Luma 就不用说了，真的是根本什么，你根本在场上跑百米。对啊，我那天真的是跑来跑去，你们没有什么，你们那天没有彩排还能这么蠢，真的是很强耶，谢谢。不是英文的专题哦，英文的哦，加油啊！
我知道嘉义跨年主持人是何美跟对 Gino 在左边了。黑甲克 ，Hello， 黑甲克，哦吼，오늘도안왔나갔다，哦吼，我心动的。老师觉得马友需要多跑步哦，是这样，好啊，因为那个舞台真的好大，我真的快那个快不行了耶。那一天场地很大耶，里面没有彩排还那么顺，真的是很厉害，太棒了。但是我们其实在跑步的时候，就是互相确认那个眼神，我要跑前面哦，我要跑走那个后面哦，那个互相确认的那个感觉，你跑到我相机根本追不上你，对不对？我真的是在跑步大赛耶，超累的。听说蛮有体力不错，就让你跑吧，唯一可惜的时间问题，不是长板的路吗？唉，长板的路嘛就会死掉，我跟你讲，真的会死掉，真的会死掉。哎，我很好奇，如果是本家 AKB 前辈们是有跳过、有表演过整首 Luma 然后全唱歌吗？有吗？我是有一点忘记了，已经很久之前的感觉。一个眼神确认，对啊，难道是逃走中逃走局？全程默契，对啊，默契百分。哈利さん、新年明けまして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今年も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用完之前，ウホルマ、しんどい曲ばっかり。そうだよ。割とね、一秒もしんどいんですよ。一秒は何がしんどいかっていうと、こうずっとこう、チャッテと下に、上下に跳ねてるので、それがしんどいんですよ。其实那个用完之前，真的很累嘛，一直这样。然后ウホウホホ就不用说了，真的很累。然后ルマ就更不用说了，真的很累。其实一秒也好，也是因为一直上下跳，所以我们那一天就是没有一个轻松的歌。线上镜头有拍到马友，超可爱的，谢谢哈利桑，谢谢你的微笑力。接下来就要除夕节目，对啊，六门四，六门最一开始四句前，马友往后退的时候，往后看超明显，什么意思？马友往后退的时候，六门最一开始的四句前，马友往后退的时候，往后看超明显。哦，对对对，因为会怕撞到人家，对不对？你的意思是这个吗？挑了四首没得休息的歌，还以为会有夕阳，我也以为会有夕阳啊，或是那个 TTB Festival 也好 ，TTB 也是，就是因为前面只有副歌累，也不会到很累，就是只有副歌有动作，其他都是 free， 所以其实就真的不累。我以为是 TTB Festival， 然后再来就是闪亮的幸运，然后就勇往直前跟。Luma 之类的，我以为啦，就没想到会表演呜吼呜吼吼。而且我们这一次是第一次表演呜吼呜吼吼双手版本呢。嗯啊，感觉蛮有要 check 很清楚，不会撞到人。对啊，一秒が一番楽だなと思ったけど、ちょっと意外、結構しんどいんですよあの曲。ずっとこう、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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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直都是上下，所以其实那个小腿是很酸。对啊，而且那种就是手的动作的时候，如果偷懒了就很明显，真的太明显。对啊 ，Derek 谢谢 ，Mike 谢谢，仲宇谢谢，接话，嗨，莫吉，仲宇可爱的小星星，嗨嗨。所以跨年大家很开心吗？这次是单曲连发耶，对啊，单曲连发。开心，我也很开心看到你们。而且我因为好像跨年那个 YouTube 好像现在是有在准备那个版权问题，对不对？启威谢谢，当然开心，谢谢。谁中一？谢谢你的告白气球。看到马友每天都很开心，我跟朋友喝得很开心，你们喝得很开心。我觉得那是可以喝酒的吗？是吗？我觉得那已经可以喝酒了吗？我说什么？我刚刚说什么忘记了？マジでじゃあ今で見に行ってよかった。もうね、そう言っていただけるのが本当に私のなんか。モチベーションにつながる、もうなんかね、本当嬉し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もうそう言っていただけることが嬉しい、マジで。もう本当に嬉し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今感動した、ちょっとなんか
ちょっとなんか心にぐさっときた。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ハセさん。ここ心ぐさってしてくれてありがとう。我十点就睡着了，真的假的？我喝到两点，我十八了呢，可以的吧？不行，喝太多，不行，喝太多，你只能喝冰火。话说打猫马友有特别喜欢的餐点吗？特别喜欢的餐点哦。嗯，我吃了什么呀？有点忘记了耶。浪哥长大了，马友，他长大了。听说薯条很抢手，薯条我没有吃到哎。马友内涵哦，冰火，涙出そう，涙は出なかった。来啦，新年快乐，蓝调人。好，为了你戒酒，你说的哦。奥比晚，Hello， 谢谢你的相遇。恶魔蓝 ，Hello， 午安。和牛汉堡有吃到吗？没有吧？我有吃到和牛汉堡吗？好像我有吃到一个汉堡，但我忘记了它是和牛汉堡还是什么汉堡。汉堡，对啊，忘记了。你还知道冰火太在意，太在地了吧？谢谢咩咩说他最喜欢吃花椰菜，花椰菜哦，我也没有吃到花椰菜，我到底在干嘛呀？酒跟你比，我当然选你。小五谢谢，你回来了。当当当当当当，然后我们后来表演结束之后。去台中跨年，台中清水休息站跨年，然后呢，我觉得超好笑的哎，因为我们在休息站的那个 Seven 遇到粉丝几个粉丝，然后刘雨晴还是谁啊，忘记了，就是跟他们开玩笑，就说还是你们帮我付，然后说来啊来啊一排啊来啊来啊我帮你付啊，然后他们就还真的把那个钱包拿出来，就说好啊好啊，多少钱。我说开玩笑的，超好笑，开玩笑，看吧，就说要休息站跨年，好好哦，哎，真的，一群执着仔，肯定帮忙付的吧，太好了吧，超可爱的呀，超可爱。今晚はテレビ番組があるの？あるよ。今日は嬉しいね。嬉しいです。那蛮有，应该也有看到调酒的表演吧？有啊，那桌子也太长。对啊 ，Apple Pay 绑我的信用卡没关系。这个休息站执着仔真的厉害。林燕，谢谢你的相遇。可恶，早知道我也包计程车回台北站休息，台北停休息站。对吼，你住那？我就拿，所以马友到底吃到什么东西我忘了耶，因为我那天真的很紧张，就是一路上都觉得很紧张的那一种程度，因为十八个人第一次表演又是那么大舞台，就觉得如果没声音怎么办呢、啊、或是如果就是麦克风，因为就是早就知道这件事情嘛，就是麦克风可能会被拉低这件事情，所以我要唱得更大声才可以，然后还要整齐啊，然后没有彩排啊，我真的很担心，太担心了，所以其实我那一天吃了什么我都有点模糊。对啊，我是直接喝台啤，我只喝一罐，本来想喝阿萨希，结果卖光了哦。好吧，可能其他人比较放开来吃。那个鲁马前的银盐是预先想好的吗？长得很棒、哦、是吗？但是我朋友是说，就是我可以再讲的慢一点，对，就是享受那舞台的感觉，但我真的太紧张了。Cookie 谢谢你的一封信，王保罗奶油，哎 ，updated。但是有点可惜，是因为我听了那天直播的画面，那个其实那个布布斯在哥那边真的还真的不明显，然后
后来就想说，这是因为我们也没有 EMO， 所以听不到我自己的声音，所以我不知道是有没有听到，有没有，大家有没有听到我的声音？所以呢，我后来就想说，好吧，那我再大声一点，然后那个想不到这上真的，后有人怎么说你的那边应该是。很大声，明显吧，超级大声，线上还是有听到，那边的还蛮小声的，但是有听到你唱哦，对，但是真的很可惜啊，就觉得，对，很可惜，这只能说这件事情真的很可惜，对。林安，谢谢你的相遇，好，好吧，有听到就好，有听到就好，因为我也很大声，大声到已经就有点谢谢 Cookie， 谢谢缘分，南爷 ，Aquatius， 可能太喘又太紧张，所以讲的比较快吧。那所以你们也觉得我讲太快吼，对不对？南爷秀一，妈妈，你不要再抓了。其实你们都很努力大声了，但是背景音乐也很大声，背景音乐大声到对不起，真的。Six like you, man. Hello, 妈呀，新年快乐，新年快乐。然后后来回台北之后，又见到雅琪，因为我们有共同的朋友，然后就是那群朋友在吃饭，然后我就后来就回到我们今晚吃那块的卡基卡基卡基些了，偷一点东西嘛。我们鸡，母鸡，出来，出来。我们在台下也超级大声，对呀，收尾一点点。哦，没有，还是很棒，谢谢。对，我就看了影片，然后听到好多麻友的大声，好多麻友这样子，就觉得很开心，很感动了，真的很感动。我们就要 snack cookie， 要不要去帮毛麻薯弄一下下？他在这，可爱的，可爱的宝宝，可爱的宝宝，可爱的宝宝，宝宝，可爱的宝宝。不要讲雅琪，爸爸妈妈以为你儿子都坏朋友了啦，因为你知道，对呀，我没有跟你们讲，我还没有跟你们讲，你们要期待一下我跟雅琪的那个作品，真的要期待一下。哈，先生，谢谢你的告白气球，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我跟雅琪呢，从中秋节到现在一直讲说要拍一个作品，到现在都没有，就是到12月30号都没有。约成，结果我们12月30号的时候有去拍一支舞蹈的影片，真的很好看，我只能说真的很好看，在摄影棚里面跳的那个嘛，有腹肌的那个，对，有腹肌的那个，那是那个我拍的是 reels 嘛，那是好玩的而已，就是拍完我们的作品之后再拍好玩的，对。所以呢，我们一月初大概预计大概1月7号、1月8号那边上线吧。我现在预计啦，因为还没有剪影片，剪好影片，对，就真的很好看。雅琪的那个影片是作品吗？还是之后会才会上？对，之后才会上。Energy の力量が面白い。ありがとう。居然有腹肌认真版吗？对，腹肌认真版，然后很性感哦。今天的娱乐百分百之后 YouTube 会有吧，一定会有吧。腹肌很好看，没错。林恩，谢谢你的相遇。Biscuit， 居里恩，除了腹肌吗？有更厉害的影片吗？对 ，Hello 落日一笑笑，晚安。今天可爱，有点可爱，谢谢啦。これから初詣に行くので、ここから退出します。了解。行ってらっしゃい。家里没有电视，你可以看 YouTube 的呀。谢谢大妈，谢谢你的桃花。腹肌本后面大露背，你怎么知道我大露背？又要浪费3个小时以上看麻友了，没错啊，真的很好看。那我们那一天也是很，就是根本在拍 NB 的那种状态，因为就是拍一拍就觉得哦这个不太好，那个不太好，然后就重拍了好几次，大概也跳了30次以上吧。对啊，就跳到后面已经大流汗了，然后拍了那个 IG 啊，直的跟横的都拍了。谢谢土豆，谢谢香味啊，大家谢谢，好期待，对啊，超期待的。
然后那一天是上十号吧，然后我跟雅琪就说，哎，我后来不是有 po 文说什么，哎，我们跨年演唱会见什么的，然后他不是留言说不要嘛，结果我跨年演唱会之后回来台北还见到他，然后我一见到他就跟他说，啊，你怎么又是你？好可爱耶，雅琪真的是好喜欢哦。很可爱耶，林阳谢谢 PPL， 嗨，合肥豆，他合肥料，不是不要见吗？对呀、啊，不是不要见吗？但是是我去找他才对。雅琪不是 po 了 NG 片吗？雅琪不是 po 了，哦，那是就是那是好玩的啦，那是好玩的那个影片而已，那个不是不关那个跟我们认真拍的作品是无关的。運命の人運命の人だった。然后隔天跨年一月一号是去拍照，然后吃火锅，然后再去唱歌，所以这那两天真的确实，因为真的很开心，因为31号表演完之后回来跟大家吃个饭，因为大家都快要回去了，2、3点快要回家了，所以就是我去一下下，大概30分钟左右见个面，然后就回家，过得很充实，所以有看到露背哦，所以有啊，对耶，因为我倒下去，对，哦，我懂你意思了，对呀、啊，那件衣服很好看，对不对？RS Ring 量 EC GT Link，对，IU Chen，唱歌哦，唱什么歌啊？没有啊，我们去 KTV 唱歌这样。就这样而已。唱什么歌？我唱那个、啊，因为那个台湾的 KTV 都有那个 First Love，所以我有唱 First Love。CAB，Happy Luck，我去唱歌，然后唱 Happy Luck 干嘛？Happy Happy Happy Luck，Happy Happy 冰冰姐。You are always gonna be the one. First love, first love. 이 축하 달래 카토마타. 不错啊，有特色。好嘞，我的饼干嘞，有了，找到了。七七也被你洗脑了，他上次有在直播讲哈比的。真的、啊，他有被我洗脑吗？开心耶！大家有被我洗脑了，哈哈哈！真的、啊，谢谢默默 A B B C，谢谢冰冰姐，战局，谢谢你的好玫瑰。嗯？大叔就不说是哪个同情小姐洗脑我的 想听你 cover TYISE 版，那是什么？TYISE 台湾 ice 台湾的什么意思？那是什么？First love 不重要，你是我的 true love，然后拼错了英文哈，哦 ，twice，台湾冰块，哦，台湾冰冰姐的 first 版本，first love，哦，台湾冰冰姐，哦，台湾冰块，哦，台湾冰冰姐的版本，first love 的 cover 嘛，其实我只听过一次而已，IU 谢谢红玫瑰。RS 零谢谢，CAB 谢谢你的红玫瑰，奶奶，我真的好可爱，我好想要拍它给你们看，但是我没有办法，啊，
歌，有点想听马友清唱一段副歌。早上现在还没开嗓，唱那首歌的副歌真的会死掉耶。You are always gonna be my love. いつか誰かとまた恋に落ちても I remember to love. You told me how. 只能随便唱一段。虽然大家一直说他唱歌很奇怪，但确实是在有点有在日本出道过的吧？出道过吧？哦，是哦。话说你真的把黄色小鸭放线动很可爱吧，然后很多人都是很可爱呢。小鸭谢谢掌声鼓励。我其实我很喜欢，虽然听得出来没有声音，但是很好听。那首歌真的要站起来唱耶。纯红啊，谢谢你的红玫瑰。最后的キスは，这个我觉得我感冒了然后没有声音了才可以，才会有那个 feel 哎，有点沙哑的那种感觉。黄色小鸭很可爱啊，可是那天直播我有事情没跟到，那真的超可爱。杨公公，哎，啾啾，好冷哦，今天又变很冷了。冰冰姐唱的是感情，对呀、啊，冰冰姐前夫是柏原一和樹，其实低音其实蛮低的，对呀、啊，很低。很低。我刚刚想说什么？我刚刚想说什么 啊对，我跟你们说一件事情，我是一个 lucky girl， 我就是真的是一个幸运女孩。因为我像这不是说我刚弄着要合租的一个房子要找好了吗？后来呢，那一天跨年演唱会在车上收到了房仲的讯息，他就说哦，那一间房子很大一间房子哦，这客厅也很舒服，然后各自的房间也很舒服，然后家具全新，然后全新装潢的一个，对，反正就是这样子的房间，两房一厅。结果呢，他就说，不好意思，房东已经签给其他人了，我已经给他们那个服务费了哦。已经订好了，服务费也给了，然后后来他后来就跟我说，房东已经签给别人了，但是他却忘记了，然后就是那一栋电梯大楼还有其他间，就是让你任选，然后这次真的很抱歉这样子。对，即将搬走，很显然是说的。哎，感谢小红玫瑰，居然对啊，我吓了一跳。但是呢，他后来又传给我一间。就是楼上的，假设那是一楼的，原本看的是一楼的，然后它变成二楼这样子，对吧？他就说二楼还有一间房间，就是看你喜不喜欢，然后价钱可能就是比原本的还贵，但是价钱是跟原本的价钱就好这样子。然后呢，我后来就1月2号，哎，昨天吗？昨天去看那一间房子。结果阳台超大，原本是没有阳台哦，阳台真的超级大，景色超好，然后也看得到一零一，也看得到一零一耶，夸张，真的很夸张，看得到一零一，然后有阳台，然后房间确实有变小了很多，反正各自的房间变小了，但是家具都有，然后因为房仲觉得很不好意思，所以帮我们弄所有的家具，加上因为原本是没有阳台的那个很大的那个门，就是通过阳台的那个门，原本是没有纱窗，但是那个房仲说，哦，这次真的很不好意思，我们就是窗帘啊，然后还有那个纱窗什么的都会帮我们弄，然后厕所也是原本是小小一间厕所，然后没有厕所里面没有窗户，但是这一次就有了，厕所真的变了 1.5倍，五倍大，然后有窗户就可以放一人浴缸的那种大小，那还好，看来不是故意的，是真的呆，看得到101，今年跨年去麻友家了吧。落日一笑笑，谢谢你的掌声鼓励，谢谢你龙虎想来的相遇。麻友晚安，抱歉只能上来问安，没关系，吉思雅，谢谢你生日礼物，不用送模型了。
啊，对呀、啊，因祸得福，真的有101，感觉是有升级的感觉。对呀、啊，谢谢 Geek 的香槟，谢谢，可以给我踩到了吗？有走意外的升级耶，对呀、啊，摩羯到的不，对，那麻薯的厕所也变大了吗？麻薯的厕所是没有变大，都一样。对，看得到101生日模型省了钱。哎、欸，是这样吗？缘分，谢谢你 Cookie， 谢谢你总俊，谢谢你的，嗯，谢谢你们。所以你以后直播我们看得到一定不可能了、啊，这样知道我的地址了。那这样麻薯的厕所变小了，买了番茄。哦，原来我可以接受浴室的大小，请问浴室有开放出租了吗？但是我需要在浴室洗澡，所以请你离开。不行，对啊，我是觉得总共的分数是比原本还高一点，而且原本是假设我原本是一楼嘛，那一楼是有一二三四间，一楼有四间，总共有四间，但是那个二楼的话就是有两户而已，就是四户变成两户，然后那个门也是一二，就是大门两个。然后进来一个，所以就是变得安全一点，很安全，变得安全，变了更大件，然后变得可以晒衣服，可以在阳台喝咖啡，真的是很开心，真的是很开心。一楼危险，不要注意好。没有，我刚刚是说假设，不可能住在一楼二楼啦，对，不可能会住在一楼，一楼可能会有米老鼠，没有啦，其实是电梯大楼，我只是没有讲几楼而已，对。我可以接受麻友洗澡的时候滚出去，那有预计什么时候开始搬吗？阳台咖啡也是很chill，对呀、啊。然后我昨天在虾皮一直狂看那什么阳伞啊什么的，阳伞、躺椅呀、啊，还有那个，因为那个阳台的地板是比较脏，比较那种你知道吗？老公寓的顶楼的那种，就是水泥的、啊。然后下雨的话，可能会有一点水，就是。对，就是脏脏的，所以就想说还是铺个那种阳台地板。对，开始无限的想象。对啊，一楼也容易有蟑螂，其实是对啦，五楼以上。以后阳台开趴了吧？那个别让大家一起把锁，别让大家一起把门，然后阳伞呐、啊，我一直在想象那个画面，你知道吗？就是早上就是很chill，然后就在阳台，然后开一个阳伞。然后就躺椅啊，然后就磨咖啡豆，然后就喝咖啡，啊，对不对？很 chill， 对不对？然后就可能就是放个喇叭，蓝牙喇叭，小小的就好，因为会影响到其他人。哈，你起不来了，也是，没关系，晚上也好啊，晚上可以看星星。妈有开始在建造以后的豪宅了吗？搬过去直播就可以嗨了，隔壁是弄奖不要紧。半年后，好麻烦哦，阳台好难打扫。对，有可能。但是我在想，因为，我在想很多事情，因为其实这件事情是不急的。然后弄奖一直以来都跟别人一起住，所以他的家具也很少，所以呢，我就是变得要买很多东西，假设什么鞋柜呀、啊，然后因为我有那个我自己有微波炉跟烤箱，还有煮水壶，然后还有 IH 炉，所以一定要买那种柜子啊，然后还要买什么嘞？洗澡的时候要放的东西，放的那个柜子啊什么的，都要买很多东西了。就我的钱包不够深，就觉得欢迎大家，就是欢迎大家送我一些生活用品，超好笑。开始讲，半年后好麻烦。欢迎大家送我阳伞，欢迎送我躺椅，欢迎送我柜子。还可以找朋友开房乐趴，对啊，真的，你也相信我的 sense 吗？阳伞可以寄吗？阳伞可以，真的，或是床包之类的。我，因为我其实很常洗我的床套，然后每次都觉得很烦，就是因为那个小魔鸡会尿尿，所以啊，他的耳朵在听，所以我真的是很常洗，真的是很常洗，然后就要。换来换去的，但是有时候还没干的时候，就会觉得啊，被它吹干，
要吹干，所以就可能哎，蛮有趣的，要列清单了吗？那床单呢、啊？床单我想要舒服一点又可爱的双人床，正常的正常房子会附的那种床呢、啊。然后地毯呢、啊？地毯呢、啊？然后脚踏板、脚踏布啊，毛巾啊，围巾啊，马术要猫跳台，双人床啊。就是正常会付的那个、啊、这只正常租房会付的那个双人床，对，然后什么植视觉要什么颜色？什么这个都是个连锁登记木法地，正常房子有付双人房啊，不是双人床，有阳台走土豆吧。麻薯的猫抓板要吗？好哎、欸，猫抓板不错啊。哎、欸，我其实很少要买，因为我的房间是那个通过阳，其实两间房间都通过阳台，但是我的房间的窗户嘛很大，真的很大。然后我就想要帮忙麻薯，就是那种就是挂在贴吗？吸在那种玻璃的那种，你知道吗？那种弹床，它可以那个。什么？这样啦，来一篇po文统计一下，连房间都选好了，因为我们各自都有一只宠物，我是有麻薯嘛，那它有妈咪，它叫妈咪，那个狗狗叫妈咪，对，先统计，然后我们有分配一下，我们合送一套子，双人床也太看不起麻友了吧，至少要睡大通。大通铺是什么？然后也可以送我，可以送你继续讲，像是我送夫人好了。那种吸的麻薯不会弹一弹掉下来吗 ？Q 弄 IG 内容给点了，不行吧？我这样讲可以吗？啊什么？这种有味道的可以送吗？啊，有味道的可以送吗？是可以送吗？我不知道可不可以送哎、欸。有味道的可以送吗？狗狗叫豆，那不就是找我吗？那妈咪跟麻薯是同性哎、欸，你说妈咪跟麻薯啊，真的哎、欸，哦，就地板之类的哦，麻友不知道，我们就更不知道了。啊，还有什么？还有什么啊？那个、啊、小夜灯啊，因为我们没有小夜灯。对了，盆栽是可以送吗？送你一棵椰子树这样子，椰子树，哎、欸，很巧哎，超巧哎！我送我给麻油当家政妇，小夜灯，对啊，小夜灯我超想要的，小夜灯啊，哦，搬家真的很花钱啊，还有那个拖鞋，可爱的拖鞋，小夜灯想要什么造型的，都可以啊。不要太可爱就好。小夜灯我的有，但二手的没办法送。那个还有拖鞋。你过安的楼下那谁？我下面的有这个衣，我下面的这个衣，有点细。你过安的楼下的，我下面需要红布条给麻友挂着新的，那是什么红布条？夹拖？不行，我要那个。可爱的舒服的那种拖鞋 ，list 个多啦。睡房要贴我的 poster 吗？好啊，你送我啊，可以送我啊，我来贴啊。我出一台小货车，可以帮忙购饭吗？你不是说今年开始走可爱路线吗？有吗？有吗？还有可以送麻薯罐罐呐、啊，没有啦，开玩笑。还有肉泥呀、啊，还有麻薯的那个猫砂。猫砂可以送吗？笑死，什么都要收到，笑死，星星，麻薯罐罐没有啦，罐罐是没有帮我送。今年刚开始，已经把一整年要的都想好，不是因为我要搬家，然后真的是很花钱，我的钱包不够深了。话说娱乐百分百浮夸，麻友又发威了，不是我在浮夸，是蔡雅恩、蔡面面在浮夸，所以我才就是表达他的浮夸有多浮夸。毛砂哦，重量会不会超高？对耶，小夜灯，有电的可能不好送哦，对耶，
对耶，对耶，反正我想要有一些小小生活用品，我自己买真的是太花钱了。想要的拖鞋是毛毛拖之类，对对对对对，你太了解了。面面的裙子是真的很浮夸，对啊，那个预告真的是太浮夸了，真的啊，是真的啊，我没有骗人的呀。猫砂小包的可以算吧，但你要有办法搬回家，会的。搬家时候会丢彩带吗？会丢彩带吗？可能丢给房仲吧。会不会买有今天生日收到很多拖鞋？这可能到时候就不用那么多拖鞋了。猫砂买在华山的树下可以吧？放化妆，哎，化妆刷具或是海绵之类的东西呢？对耶，化妆的刷具我可能也要换新的了，现在就是有点炸毛。这个上虾皮应该有一堆，对啊，面上次合照那一件我都想要躲进去，哎哎，扁带樱桃猫，对啊，刷具，对耶，哎，你很会想礼物耶，好厉害啊。对呀、啊，小夜灯送没有电的，点蜡烛哦，点蜡烛感觉也不错啊，点蜡烛很棒啊。对啊，刷具跟海绵架我认购了，不准抢。真的真的好开心哦。没有生日会前的直播，话说说话要小心，等一下跟去年一样一堆的背套。哎，真的，哎，我说真的，背套很棒啊。哎，不是在说我想要背套，我是说背套真的很棒，收到这么多的背套我很开心好吗？但是不用再送了，因为太多了。再多就可能就要给别人了，对啊。但我觉得我帮忙大家想一下，就是给女朋友啊，或是朋友啊，或是一些小偶像的礼物，我觉得很棒的是，也要看个人啦。有些成员可能小朋友的就比较喜欢收到娃娃啦，或是怎么样。但是我觉得比较成熟一点，或比较大人一点的成员，可能收到口罩啊，就是可爱的口罩，有没有？那种就我觉得就是还蛮多人会开心的，或是女朋友朋友也是啊。嗯，还有什么？还有安全帽，送安全帽。我刚刚看到安全帽才想起安全帽。还有什么？还有什么东西嘞？十几二十个有了吧。给猫鼠背套啊，小朋友送小娃娃，大一点的成员大娃娃，我们应该是安全帽。对，我刚看到安全帽就想到安全帽，我都把信用卡卡号小盒子给成员，好啊，给我笑死。安全帽你有需要，我有分享，那我有分享了，没有了，我不需要安全帽了。拜谢，我不会骑车哈，不会骑车，我只会给人家骑。假设肉，比如说肉，还有牙机会载我走。嗯，马鼠的安全帽，感觉很可爱耶。嗯，还有什么嘞？都还有什么东西嘞？家里一定需要的东西，我真的是现在是需要拖鞋，因为马屎尿尿，马屎尿尿之后我真的很可怜，我都走冰冰的，我只能穿那个就是暖暖的袜子。为什么我没有去买拖鞋嘞？因为我没有看到最喜欢的拖鞋。我就想要有那种毛毛的很舒服的那种啊，但是我都没有看到可爱的。然后在网络上的话我会懒得订。围巾会喜欢吗？围巾感觉不需要了耶，感觉那个最近很热。蓝白拖了，不要蓝白拖，不要送我蓝白拖，我会放在公司的。今年生日会有很多拖鞋了，只有一个头没有办法带那么多。那个踩到尿尿不会吸很多吗？不会不会，马鼠不会就是尿在地上，它只会在我的床上跟我的拖鞋上跟毛沙里面。动物造型的拖鞋，哎，对对对对对，动物，就是我之前就是很想要买那种动物造型的那种拖鞋，就是有很多那种什么
熊熊啊、兔子啊那种很可爱的那种拖鞋，我就很想要买。但是我自己去买的话，因为我也很少自己一个人去买这种东西嘛，那我朋友陪我去买之类，他们都会说啊，你买这么可爱的干嘛呀？怎样？就说我、哦、好吧，好吧，这样委屈，就是有兔子图案的那种嘛。我奶奶有了个目标。用满水的毛来做拖鞋吧，啊、然后它也不会尿尿，尿在我自己的毛上。面面很多，你可以问他哪里买比较好。哦，对吼，他的都很浮夸又很贵，我不要。还有什么嘞？我不知道，差不多了。新家需要什么？然后我也是这样，我真的好期待我的新生活、哦，真的很期待耶。跟弄长一起住一定很开心，嗯，还以为那不会喜欢那种，真的哦，嗯，真的、哦，我蛮喜欢的，还是土豆造型的拖鞋，可以把土豆踩在脚下，还有这种嘛，不是刚刚才说自己年的是年长不要送娃娃，怎么拖鞋就可以？就是我也很奇怪，我不需要那种娃娃，但是我需要那种。怎么讲，就是小小的娃娃还是很可爱啊，就是不要那种很大的娃娃，就很占空间，我的房间也是很小，所以就是送我娃娃我会觉得啊好大哦，但是又不好意思放在公司，所以我一定会拿回去嘛，但是我拿回去之后我会觉得哇还是好大哦，这样子你知道吗？所以就是我不需要娃娃，我真的不需要那种很大的娃娃，就是可以小小的娃娃没关系，我觉得很可爱，然后那种就是娃娃造型的拖鞋，我拖鞋还可以穿啊，穿在我的脚上啊，对啊，最低限度的可爱。对，半刷子的东西什么颜色比较好？白色、粉红色吧，就是我很喜欢白色跟粉红色，就是家里放在家里的话，其实还蛮喜欢这样的。对，你我送我的分灵体好了，红色垃圾桶。欸，其实垃圾桶也可以送我。垃圾桶好像也需要的耶，垃圾桶也需要，可以拿来下诅咒的娃娃，垃圾桶，因为我这次我买了一个垃圾桶，好像太小了，就是那种，然后就可以打开的那一种，要可爱的垃圾桶，没有就是干净的垃圾桶就好。那垃圾袋吗？垃圾袋也没关系，没关系，垃圾袋我买。红色那种眼睛圈不要不要送我红色的那一种哦，我真的不会带回家，就是那种就是有温馨感的，你知道吗？就是至少是白色的。我送你捷运站那一种，我放在松烟你自己摆。捷运站那一种就好像想用自己的样子照穿拖鞋送你，每天给你踩。超好笑，既然有了垃圾桶，那当然需要垃圾吧，这时候叫我出场的时候笑死，超可爱。那有什么，嗯，我想一想啊，然后放照片的那个放照片的东西，放照片，因为我跟弄长很多合照，我就想要就是还蛮想要贴在墙上什么的啊，或者是就是放在什么玄关啊，放在客厅啊什么的，就感觉蛮可爱的，就是两个女生一起住，然后就很温馨啊，很温馨，香鬼，对，香鬼的那种，对啊，哦哈哟妈哟啥，嗨哟嗨哟，香鬼吗？对，去吃达猫厨房好吃吗？达猫厨房还 OK 啊，还不错，香鬼哦，放自己的生鞋。毛毛拖、小野单、猫砂、安全帽、阳伞、垃圾都自己来的了。还有吗？啊，框啊，框，对，框，我以为是柜子的柜，相框。还有什么？一直讲，所以阳伞、雨伞是折叠伞还是长伞？不是，阳伞是你们不能送的那种超大阳伞，就是太阳的伞，就是那个就是阳台放的那种咖啡厅有没有？就是发那个哎什么相框哦，相框，就是咖啡厅会有那个 parasol 的，就是两个人可以遮太阳的那一种。然后下面放个躺椅呀、啊，然后就喝咖啡，然后弄长有个那个可爱的
可爱的狗狗嘛，那它也可以在那个阳台上跑来跑去，哎，是不是很棒啊？三门室外坐啊，对，相框 digital 的那只，对，就是可以去洗照片，然后就是放在里面的那一种，夜市摆摊那种应该可以吧？夜市摆摊那一种应该，对啊，就是对，开始浮夸了，但是我真的很想买。然后我昨天在虾皮买，看看好像要1900、2000，对，要让猫咪去阳，不要，猫咪不行，就我怕它会掉下去。阳台多大？真的很大，大概有几公米？大概真的很大就是了，真的很大就是了。是豆柴吗？不是，它是黑黑的，黑黑的狗，好像是去山上捡到的狗狗。公尺，几米就，那一家可能会用快递送。谢谢小鱼的荧光棒，小黑狗，对，黑黑的。还要付脚架对吧？哦，还有那种阳伞的那种，莫小贝的红吉祥，对呀、啊，就是一直抢那种，认真考虑，应该是那个没有办法吧，因为它是可是我看到一个是那种折叠式的躺椅，我蛮想买的，躺椅，阳伞是我觉得没有办法送吧，那个超过大小，躺椅呢，躺椅我记得是598块，在虾皮看到的，那种折叠的就可以折成一个。一叠这样子的躺椅，对，然后还可以放咖啡，我记得那个好像是现在特价598块，已经在逛虾皮。我有些想要想，可是狗狗跟猫咪不会吗？其实会，我觉得，所以我选了稍微大一点点的房间，就是让妈说先适应一下新的环境，然后再来，就是慢慢的让他们相处吧。因为，我原本以为啊，弄真要回去日本工作，所以我原本是签1年的合约，原本啦。结果呢，弄真就是现在工作很顺利，然后就想要还是想要继续在台湾加油，所以就是我们签了2年，所以就是让他们慢慢相处啊。我当然是希望就是他们妈咪跟妈说也是可以相处这样子。躺椅的大小不会不行吗？我不知道，趁大价买特价买了啦。躺椅呢？谢谢乌鱼的相遇。妈有考虑去 IKEA 挑这家？没有哎，IKEA 好贵哦。然后我自己也是没有办法搬东西，我没有汽车，我没有开车，我只能搭捷运跟搭公车，所以我这样子很可怜，你知道吗？不过台北常下雨，其实很少会去阳台吧，所以我就想要有个阳伞啊，就可以，因为它没有遮雨的，它没有遮雨的那个东西，所以我就想要买阳伞，没有汽车，但是想要有安全帽。我有安全帽，我自己有安全帽，因为我会给人家载，然后我会很不好意思跟人家借嘛，所以就是有安全帽，对。我们可以啊，请打09什么0979，给肉肉在吗？对啊，给肉肉在，谢谢切换的什么，这是什么西安，谢谢你，谢谢，什么驯兽？驯兽师七安，谢谢。当然也很适合在沙滩上，上面搭山上的阳伞。对呀、啊，妈，我们跨年晚会超成功的震撼，真的吗？谢谢，好开心哦。谢谢。那我再等一下，大家送我的新家具们，新的生活用品们。谢谢，还要再谢谢，谢谢给带你去流浪。对呀、啊，就是虽然搬家是一个很开心的事情，但是也是一个要花钱的时候，所以我要努力努力努力拜托大家送我生活用品啦！笑死，谢谢奇歪的桃花，Kiss 谢谢带你去流浪，奶绿 Hello 啊，那我差不多就要关了耶，哇，今天是要去练那个。
新竹校餐的东西跟，你知道我们新竹有校餐吗？还是还没有公布？哎，有吧？奇怪，有吧？一月几号？一月四号吗？一月五号吗？还是一月四号、一月五号有新竹的校餐？哎，我是不是什么新竹的校餐？哎，我是不是？爆雷了，爆雷了！有听说因为我们的麦克风还没有回来，完了完了，完了完了完了 ，barbecue 了 ，barbecue 了，不是去年了，不是，算了啦，没关系啦，反正就是最近会有个校唱，对，新竹校唱啊，圣诞节不是新竹那个，不是竹女竹男那个什么的，对，哎，不是竹男竹女，哎，忘记了，对。对啊，有明后天的还没有消息。好 ，OK， 没关系，反正就有个小差，我爆雷了，抱歉公司，抱歉全世界，但是我不小心爆雷了，但是我就快要表演啦，那没关系吧？啊，说出来又怎样嘛？突然讲这种话，不行不行 ，OK， 对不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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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公司，对不起好言娱乐，对不起好言娱乐，没事啦没事啦，反正就对对，反正怎样都会去表演嘛，对呀、啊、对呀、啊，对吗？那星期天在哪一边？星期天是有什么事情？星期天是有什么事情？星期天哦，八号吗？中间，八号在中间，还是开心我来。温总的星期天录音在中间，对，在中间，不会在右边，也不会在左边，在中间，谢谢。我就让我怎么样都夹了，我都夹了，对啊，我刚刚想说，我现在都夹了啊，我刚刚说等一下要去练校唱的东西啊，然后我就夹了啊，没有办法。阿成，麻油来回忆是，赶快来，哎，赶快来去看班表。然后还有什么没讲的？一起，差不多了，差不多了。因为这周好忙哦，因为小唱有小唱有一个通告，然后那个还有就是七号八号的啊，七号哎七不是七号。八号吗？七号还是八号？八号吧，是吗？星期天是八号吗？什么星期天录影的？对啊，对啊，反正都讲了。都问明后天有谁？明后天有谁？明后天是有什么东西？这样是校唱是平日哦，应该吧？哦，八号、八号、七号应该是练习，七号是最后一次练习，因为我们最近都在练那个八号的东西。怎么越来越多？没有了，七号是真的没有，我们只剩那个校唱跟八号的那个，嗯，七号要上班，七号是我们要上班，我们自己要练习。八号好像很棒，那校唱有开放外人录，我真的不知道，这个是真的不知道，而且我真的以为大家都知道的耶，因为很快，哎，是几号啊？我想一下，还是这一周啦，这四号五号，哎，今天是二号吗？今天二号，哎，昨天二号，今天三号嘛，那可能明天或是后天还是大后天，我有一点忘记了。对，然后对对对，差不多。今天三号，我们也要上班呢。如果是这样的话，应该是没有开放吧？没有开放的入场才没有公布吧？对啊，感觉就是学校里面的活动。这样学校方也太保密到家了吧？对啊，我真的以为是大家都知道，之前主女也有公布啊，太难过了吧？对啊，我真的以为，因为真的是这几天的事情，我想说这几天的事情应该都有公布吧，不然奇怪的，真的很奇怪的。对啊，可能是学校办的，又没有开放，应该是因为我自己知道的是就是有校场这件事情而已。那可能是学校内部活动吧，应该是，嗯，好啦，抱歉啦，抱歉啦，就是说成什么断考前出去晃晃，哦，断考快断考了是不是？要加油哦！好，
那最后谢谢好言娱乐对我的照顾，我爱你们。然后谢谢不好意思，好言娱乐今天爆雷的，不要对，不要对我不好，我只是因为就是这几天了，我以为公布了，对，我真的不是故意的，对，谢谢，你们都没有听到，对啊，你们都没有听到，我刚刚说什么？对，八号有活动，对啊，八号，对，八号有活动，好无法信心的，蛮有样个，好啦，帮你挑东西的，耶，好开心，愿望应该在直播间，还记得4年前到现在。好啊，小何，那我先最后，那下一次直播的时候，我一列的那个愿望跟目标，然后就跟大家讲一下这样子。那么奇怪不神的事哦，好，对，我刚刚梦到可能会去小张这样子，对，哦，这个好诶，我之后就这样子好了。我刚梦到怎么样这样子，不错。大家会自动忽略的，别担心。对呀、啊，你们不要再什么什么什么的什么网站讨论哦，我会被发现的。好了，拜拜。啊，不对，什么拜拜，什么拜拜呀、啊，忘记了啦。非常浪花，一二三，看呀。啊，好言娱乐的主管们在讲我，现在在那个打喷嚏了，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今天的第十名是林阳，谢谢，今天的第九名是乌鱼，谢谢，今天的第八名是微积分大师，谢谢，今天的第七名好人，谢谢，今天的第六名黑夹克，谢谢，今天的第五名奥利甲，谢谢，今天的第四名正影，谢谢，今天的第三名哈先生，谢谢，今天的第二名千幻，谢谢，今天的第一名 Kix， 谢谢，好了，拜拜。